大家好，电影中故事的一开始，女主是一个应召女郎，一如既往的夜晚出来接活，一次接到了一个李先生的活，女主并跟李先生回到了家里，但此时女主感觉此人就是去年捆绑同事的那个人，并打电话给了明哥，明哥赶来可打电话没人接，此时女主已经被五花大绑，一番凌辱之后被关到了一个铁笼里，这时看到了去年失踪的姐妹，问啥也不说，被捆绑的不只有他们两个，还有三个女郎。李先生看着文质彬彬，其实就是个衣冠禽兽，第二天让女主出去接客，并以家人的安危来威胁她，无奈之下女主只好答应了。第一次接活，李先生并给女主带上了窃听器，因家人的要挟，就这样顺利地接完了这单。李先生为了让女主更加屈服于他，把女主带回了女主家，证明我可以随时要了你爸和你女儿的命。下楼时路上试图喊救命，可被李先生挡住了， 李先生急了，把他拖到了旧巷，用锤子砸他，最后女主吓得不行，只能屈服回去继续为他挣钱。就这样，为了让他相信自己，臣服于他，很快地适应了这样的工作。一次因一个女郎跟女主发火，正好被渣男看到了，被男主用麻袋捆绑吊起来直到打死，把其他几个都吓坏了。此时女主意识到跑也是死，留下来也是死，不如还拼一把。渴望自由的女主在一次接客中跑了出去，并找了个台球女借电话报了警。女主真想回到家里找父亲，没想到渣男捷足先登，已经被渣男杀了，并把女主也用麻袋捆绑吊起来。此时警察来了，并且救起了另外几个女子，渣男被判死刑。我感觉这个有点轻了，应该是慢慢折磨而死。到这里故事结束了，该故事真是事件改编，这有点让人无法接受，现在的变态真的是太多了。女性失踪案年年都有发生，所以女孩出游注意安全，不要单身走夜路，遇到坏蛋要智取方能逃脱。好了，每日一部好电影就介绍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